2023年7月16号星期天，欢迎收看光明新闻通。国内贸易及生活成本部副部长傅志雅透露，该部正在考虑规定购买 RON 95汽油以及柴油时必须要出示特别的身份证明 ID Card 的措施。一旦确定实行此计划，民众就必须要实名制购买受政府补贴的汽油。他说，上述措施将在中央资料库中心 PADU 推介实行针对性补贴时被采用，那么预计将会在今年底完成，并在明年启用。他指出，使用 ID 来购买获得政府补贴的汽油将有助于政府控制采购，从而管制补贴汽油和柴油的走私活动。换个焦点，吉打州看守州务大臣沙努西说，他的 TikTok 账号已被联邦政府冻结了，目的是为了要阻止他在8月12号州选投票日之前与选民交流，并企图呢阻止他上线反驳针对他的言论。那么沙努西就形容西蒙国政执掌的联邦政权就有如扼杀线上言论自由的草鲜。那么据悉，沙努西原有的 TikTok 账号已累积了超过43万名粉丝的追随，但在星期六开始已经是无法访问了。在原有的这个 TikTok 账号被冻结之后，沙努西也马上注册了一个新的账号，而在短短的几个小时内就已经累积了超过8万名粉丝的追随，还在持续的增长当中。那么内政部长塞夫丁今天则是在脸书发帖说， TikTok 属于中国科技公司字节跳动， TikTok 有自家的条规，联邦政府无权介入封锁。那么塞夫丁还说，政府呢也没有必要去封锁沙努西的 TikTok 账号，因为政府还有很多正经事要做。那么另外，有关于涉嫌发表冒犯雪州苏丹言论一事，尽管沙努西呢是已经道歉了，但全国总警长拉沙鲁丁就强调，警方并不会因此而停止调查。他也透露，截至昨天早上，警方共接获了57宗针对沙努西的投报。那么另一方面，一党的书记主席端尼布拉辛则指出，西蒙和国政只把注意力以及火力对准沙努西，企图以此来攻下吉打州。端尼布拉辛就说，看来啊，这次的这个选举呢只针对沙努西一个人了，这是为什么呢？那他就认为，这是因为沙努西在领导吉打方面是领导有方的。那么说到社交媒体平台，世界首富特斯拉兼推特的首席执行员Elon 马斯克已在呢这个推特开始呢这个追踪起首相安华的账号了。那么安华也是马斯克在推特追踪的唯一一名大马的政治人物。那么马斯克在推特呢追踪的账号并不多，只有360多个，那么安华就是其中的一人。那么安华与马斯克日前也进行了视讯的会议，并讨论了特斯拉电动车进军大马以及 SpaceX 星链卫星网络服务的课题。那么安华呢在会议之后也宣布，特斯拉将在今年内在雪兰莪设立总部、服务中心以及体验中心。但安华的这项宣布啊，就令到雪州国盟主席的阿兹敏很不爽了。阿兹敏就批评首相安华在特斯拉莱马投资这件事上抢功劳。阿兹敏昨晚在国盟的这个造势活动上发表演说时就说，其实啊，早在国盟执政时期，也就是他阿兹敏在出任国际贸工部的高级部长时呢，马斯克就已经同意莱马投资了，这单投资是他所谈成的。阿兹敏也透露，他去年就去了马斯克位于美国洛杉矶的办公室和 SpaceX 以及马斯克属下的这个高层商讨，要把投资带来我国。换个焦点，不晓得大家是否还记得赵明福呢？那么当年是行动党雪州时任行政议员欧阳汉华政治秘书的赵明福，2009年7月16号就在雪州反贪会总部大楼离奇的坠楼身亡。那么14年已经过去了，当天究竟发生了些什么，却依然是个谜。那么已故赵明福14周年公祭呢，今早就在富贵山庄世外桃源举行，获得近百名行动党领袖、党员、基金会成员、家属以及社会团体代表的参加。赵明福的妹妹赵丽兰在公祭仪式上就说，回顾西蒙2018年第一次执政，却因为2020年土团党的变节导致西蒙政府倒台，2022年西蒙重新回到故城，可说是全面执政。
也就是首相以及内政部长都已经是西盟的领袖了，而前首相敦马哈迪以及呢这个穆尤丁已不再能够干预。他说，十多年来我们说了很多，当年的民联西盟的领袖已经从在野党变成了执政党，从街头走入了布城，承载着千千万万人民的愿望，包括造家的希望。那么西盟就应该要逐步的去落实当年许下的承诺。那么家属呢就希望案有节再有主。赵立良还说，西盟各党呢应该要去实践政治理想，实践人民民主人权的改革，也应该要实践还赵明福公道的誓言。执政党可以用政绩来赢取人民的心，不必随着玩弄种族主义在野党起舞。今天新闻通就给您播报到这里，感谢收看。